香港少年领袖团、香港交通安全队、入境事务处青少年领袖团、海关青年领袖团、更新先锋领袖、香港童军总会、香港航空青年团、香港海事青年团、湖南中学普通学院、九龙中学、九龙中学、敏捷中学、普通乐团、香岛中学、正校。胡英明，香港各界青少年活动委员会名誉主席，永远名誉主席霍启刚，执行主席庄家斌，公民向左起，起。现在请青少年代表逐句宣读誓言：新时代由自及兴，新青年大有可为，有理想，卓励奋发，敢担当，守正创新，能吃苦，脚踏实地，肯奋斗，自信自强，爱祖国，维护主权，爱香港，同开新篇，为复兴，勇毅前行，献青春，风光无限。